哇，家人们别管了，我以后就住在日本的居酒屋了。虽然我喝不来酒，但是你们都知道，现在的居酒屋为了招揽生意，菜都做得特别的认真。所以今天我们又去找了一家好吃的，顺便把好姐妹甜甜也叫上。又到吃小姐姐吃烧鸟的日子。就是这样一家街边的小店，看样子好像还挺热闹的。我们6点就来了，害怕吃不上。店里的小姐姐真的很多，我还以为都是日本大叔呢。我们3个人把他们家所有特色菜都点了一遍。第一个小菜我就惊了，是肉末豆腐，这个肉末的量好给力，它像我妈妈煮的肉丸子汤的那个味道。它里面还放了一些姜末去腥，特别怀念这个味道。然后这个是店长推荐的蛋黄酱半熟鸡蛋，它是用蛋黄酱把一整个调味鸡蛋给包住，浓郁的蛋黄酱加上细腻的鸡蛋鲜味，一整个大开胃的动作。它里面加了一点点的酒味。然后我们的第一个串是一个稀少部位，是鸡的胃袋的外面的部分，它吃起来特别的硬，虽然第一口有点像吃鸡心，但它比鸡心更脆更硬。它其实是介于鸡胗跟鸡心之间的那个口感，这个是鸡心的根，跟鸡心是完全不同的口感啊，因为是血管，所以很有弹性。就它不是那种脆脆的内脏感，就是上面的芥末酱太冲了。接着是一盘可爱的快乐鸡胸肉，鸡胸肉就很考验师傅的功力了，其实用筷子一夹就能感受得出来，像鸡腿肉那样软嫩就很好，这一坨是很到位了，这个就是鸡胸肉最好的做法。然后到了我的最爱，店长管这个菜叫麻婆青椒，里面塞满了一大坨麻婆肉泥，它真的好辣。我感觉老板整的很懂四川料理，他肉里面加的是豆瓣酱那种辣，日本人吃的应该会直接升天吧。赶紧上了一份温柔的菜，炭烤牛油果，中间他加了一点甜醋，我们再挤上一点柠檬，哇，一大坨，最好蘸一点醋。我和甜甜的一致评价是它真的很像炭烤小土豆，是不是因为牛油果熟的时候就没有那个味儿了？接着是大葱鸡腿肉，但是说个题外话，这个服务员有没有很像赵又廷？真的有点像了。哎，说回来这个菜，鸡腿肉真的是居酒屋的基本功啊，还好这串肉大汁多，一定要把鸡腿肉和葱一块吃啊，因为葱里面的汁水其实是很多的，特别爽。好，又该吃辣的了，来看看这个，它是裹满了面包屑跟海椒面的炸鸡腿，掰开之后里面水分锁的还不错，那不能干杯就干个腿吧，我觉得这个味道川妹子应该会很喜欢，它这个味道调的像六婆海椒面。接着是一盘鸡中翅，黑胡椒口味的，外边其实看不出来什么，这种肉多的东西还要拆开看里边，看到这个油肉分离的瞬间了，好爽呀，好肥啊，这个特别的好吃，这个惊了。最后是一盘特别饱满的鸡肝，这个头部为什么这么大呀？应该很过瘾，里面果然还是生的，像棉花一样挤在了你的嘴巴里面，它那个皮就跟我的脸皮一样薄，非常满足的一顿饭。我感觉接下来可以天天吃居酒屋了。阿基推荐指数9分，看样儿。家人们，我今天终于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，鸡肉做的寿喜烧可真的是太绝了。这个比牛肉寿喜烧也好吃太多了吧？为什么我没想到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基。今天我们去了这家店，可太难约了。他家的店长是出了名的谨慎，一有什么事儿就关店，距离上一次开店已经半年。所以并不是因为他们家高级所以难约，而是因为老板脾气不好所以难约。すみません。Helloです。こんにちは。お願いします。他们这个房子外面看起来很小，但里面就跟无限城一样，没有菜单，因为他们家只有一道菜，这个就是我们的锅了，里面装的炭火，100年前的做法好像也是这样。然后阿姨会帮你做好第一锅，之后就是你自己加肉了，菜就是这些：鸡肉、鸡皮跟鸡肉丸子，还有一些鸡的内脏。简单来说就是阿鸡全宴。想吃甜一点的话，就多放一点寿喜锅料，煮好之前还会给你上2串烧鸟。还是盐口的好吃啊！这一串是内脏合集，鸡心、鸡肝、鸡胗都给你串一块了。那也差不多，我们的寿喜烧也煮好了。吃之前还是要打个蛋，其实不打蛋也可以吃，只是就没那么鲜了。我反正喜欢全部加到蛋液里面泡一会儿。我靠，还是好吃的呀！再来一块豆腐，豆腐其实是最入味的。鸡肉寿喜烧吃起来就是特别的嫩滑，又没有和牛那么油腻，特别是裹上蛋液之后，鸡肉的鲜味就全给炸出来了。然后这个时候你再来一碗白米饭，用2片鸡肉包着米饭吃。我真的好久没有这种感觉了，就是爽到了我的胸腔里。而且鸡肉你很难吃腻，而且就算你吃腻了，再来一口甜葱，瞬间满血复活，然后又可以嗦魔芋丝了。今天这个太香了，你懂。锅里的鸡肝也是一种宝藏，你还可以配上鸡腿肉一块吃，双倍的快乐呀！吃完这些就可以下我们的另外一盘鸡肉丸子了，又是满满的一盘。这次我们还多加了一点豆腐，它那个豆腐因为是先被烤过一次，所以吃起来的时候皮还是有点脆的。鸡肉丸子里面还加了一点鸡皮肉末，吃起来会比较油香。还有一个感悟就是，我觉得寿喜烧是介于甜品跟日料中间那个东西。把这些全部吃完之后，阿姨会拿着饭就的那个汤汁，最后再给你包一碗饭，那个饭是真的有点腻，这一碗下去你怎么都得饱了。吃完之后还是想感叹，寿喜烧真的太适合干燥的冬天了。今天我们终于又吃到了一家满分寿司店，这种店真的太难得了。吃这家店之前，我一直觉得那个黑色的寿司很怪，吃了之后我真的很想感叹，这简直就是日本寿司界的一个新高度啊！它是东京新开的一家会员制的餐厅。又到吃寿司的日子，今天就来一起看一下秋天的第一个满分店铺是什么样的。这次我们又是在麻布十番这个网红地啊。进店的时候还要输入自己的预约码，为什么吃饭要这么严格？很香，开饭之前大家还要一起上一课，主要是讲了他们的烹饪方式跟原材料。可能黑色的寿司大家都是第一次看，前菜都是一些很开胃的东西啊，就是想让你待会儿能够多吃一点，非常实在。这是鱼子荞麦面，酸酸咸咸，确实很爽口，虽然它只有一小口。然后是烤扇贝肉，用一片海苔夹起来的，它这个个头还真不小。
海苔那个微微的咸味儿，会把扇贝肉的甜味衬托得非常明显，特别的香脆。这种餐厅一般大家看到你吃好了之后，就会开始给你做下一个菜。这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寿司，金枪鱼刺身。它那个米其实本来是白色的，只不过涂了活性炭跟醋。你们都知道日本寿司的米其实没有浓郁的香味的，因为就是怕米香盖过肉的鲜感。但是我在日本尝试了这么多优质的米之后，还是很想念家乡浓郁香气的大米。我讲个菜，它这个是用米酒蒸出来的鲍鱼，下面那个酱特别的好吃。它是把鳗鱼干磨碎了之后，加了一点芝士进去。哇，神奇的鲜味，就是爆干的茶香加上芝士的味道，我感觉像在吃巧克力酱。又上了一份啊，然后这个是金枪鱼里面最好吃的部位，秋头喽，你们就当是鱼里面的和牛好了。看到这个雪花了吧？这个就是金枪鱼才有的肥美。下面那个是海带末，刚好中和了脂肪的油腻感。哦，接着这个菜又很厉害，它还在炸的时候我就闻到味道了。松茸海鳗天妇罗，就是松茸中间夹着一块海鳗，裹上面粉之后丢到锅里炸出来的。被炸过的松茸味道特别的大，连鼻腔里都是蘑菇的味道。松茸三明治，你们看到师傅正在切的这个牡丹虾了没？配上虾卵之后刷了一层薄薄的酱油。其实虾卵本身没什么味道，但它让整个寿司有了颗粒感，吃起来更爽了。我现在整个嘴巴里面都是这一只虾。喝口汤缓解一下。然后这个黑色的是关东煮里面的萝卜，黑色的成分是活性炭哈，下面铺了一些帝王蟹的蟹腿肉。它真的就是那种淡淡的咸甜口味，但是那个味道又会在你的嘴巴里面缠绵，很温柔的味道。其实我们下面还有很多菜，但这个真的是我第一次要分上下期才讲得完了。那我们明天继续看完。上一次的满分寿司一时没把它讲完，因为这家店的大酱实在是太耿直了。但上一次其实我们只讲了一些无实包筋的东西，今天是正儿八经的吃黑寿司。我发现我废话真的好多。在嗦完了那一碗很美味的黑色关东煮之后，大酱就开始给你做下一个寿司了。看那个肉的花纹应该是欧托罗，你们看这个手法，看得我很爽。但好像又有很多人在问我欧托罗是什么东西，其实就是金枪鱼肚子上靠近脸的那块肉，因为太肥了，所以就叫大鱼腩。会带一点烟熏的味道。我发现这种很肥的鱼肉就和那个黑米的醋酸很配。接着这个是金目鲷寿司，这个鱼胶原蛋白特别丰富，所以你嚼的时候甚至有点像在嚼猪皮，但它的皮下脂肪还是很鲜美的。上面是加了一点柠檬皮的碎末，所以吃起来挺爽口。然后是这个，哇，我超喜欢这个烤北极贝，大家只是把它的边缘跟表面烤了一下，它里面的还是鲜嫩的那种。好有嚼劲力。我发现贝类嚼起来都特别的解压。然后这个鱼是芝麻鲷鱼，其实就是那种没什么味儿的鲷鱼。很清淡的口感，但是里面加了很多的芥末，吃完整个人都很精神，大酱根本不会让你停下来的。这是涂了一层照烧酱的血渍，鳗鱼的近亲，但是口感更弹。薄荷的味道，因为是草本里面提取出来的糖分，所以还有淡淡的草香。接着看样子是要卷起来了，它这个真的是卷了一大坨金枪鱼肉末，最后点缀了一些酱油，这种手卷的饱腹感特别的强。海苔的咸甜味就很衬托金枪鱼的肥美。大家看我们吃的很开心啊，还拿出了店里的极品海胆，这么大一坨，我手里拿着这个好像都不止一个海胆，而且它特别的香甜。卷完海胆我们就该卷鱼子了。三文鱼鱼子的特点就是汁很多，每一颗都很饱满，反正就是会在你的嘴巴里噼里啪啦的，又是解压新方式。我们好像把大酱吃高兴了，大酱现在把它的各种存货都搬上来了。大家说这个菜没有那么硬，它是黄瓜加酒糟，它其实长得更像一个前菜，吃起来的味道很像那个木糖醇，大大泡泡糖的味道。然后是青花鱼寿司，腥味特别重的一种鱼，但有人也觉得那个味道很香。那比如我，对了，梅子酱和它味道也很配。最后一个寿司是鳕鱼子寿司，这个东西真的很贵，但是你也不能说它味道有多好，它特别的咸，但是吃完之后嘴巴里会有种回甘。我们还是直接吃甜品吧，这个是一小杯米酒，还是很浓的那种，半口闷了。这个甜品我很喜欢，应该是某种红豆寒天，吃进去之后是软糯的微甜。还是想夸一下这家店对甜的把控，精准又温柔。最后一个甜品是蛋卷，加了活性炭之后就是黑色的，里面的油水还很丰富。最后的最后还给我们展示一下他们家引以为豪的这个黑色炭，虽然喝起来并没什么味道，但这一次的探店体验真的是非常的开心。这是他们家的会员名单，有没有看到几个熟悉的明星？好啦，阿基推荐指数10分，特满足。卡